面，然后这样。看一下，缝在哪个位置比较合适。这里的话可以在一二三四缝在第四圈，就是这样都在第四圈上，这样缝合，这样，然后拿出这个白色的线来，找到一二三四哈，这里把它对齐，然后从这里入针，这里第一针先轻轻的固定一下，然后上面一针下面一针就这样缝合起来。怎么乱一些？一二三四四哈，在第四圈和第五圈中间，就是个根部的地方。然后又缝到这边，这样一针对应一针的缝过来。这里。再最后一针，再固定一下。好了，这一片就缝合完成。大家看一下，然后再拿出另一片来。也是找到第四圈，这里哈，这里，然后这个地方稍微的给它凑一下，找什么呀？找便便啊！洗便说，我妈马上给你拿，再缝这个。
等会儿马上就完哈。大家就按照这个方法，然后把另一片也全部缝合完成。那这里我就不做演示了，这里我已经缝合完成这三片白菜帮，看一下，这是它的底部，让大家看一下，这样可以能站得住。下面的话还剩了三根这个绿色的线，大家整一下这个造型，可以看一下，这个叶子和这个叶子有一个长的，有一个短的，大家可以把这个短的放在里面，这样把它包在里面，然后拿出这个缝衣针来，稍微的这样拉一下，从下面，就是稍微的拉一下哈，固定一下。然后藏一下线头，再继续藏一下，这样就可以了，把这个线藏在里面。剪掉就可以了。然后这里还有一个。这样稍微的拉一下，然后从这里入针也可以，从这里也可以。稍微的拉紧一些。大家就这里可以随便藏几针，我是为了这样，可以了，这个藏在里面也可以啊。继续藏几针。藏到里面看不出来，好了，然后还剩了最后一个，好了，把这个线剪掉就完成。大家这样整一下造型，这个大白菜就全部完成。
底部的话，大家可以这样稍微的稍这样显得饱满一点，圆润一点，这样显得。看一下这里，大家如果喜欢缝起来的话，就用绿色的线然后缝合几针，就这个地方我这两个都没缝合，就比较自然一点。好了，那今天